已经慢了二十五分钟，好，我们的数据二十五分钟，好，开始搅。就是搅的目的不是，它就是为了让它一开始全部沉在下面。对，如果你没有搅，你直接倒出来的话，这个水就会烫到你，而且它会一次溅起来很多。你再往下倒的时候，所以听不懂。好，等一下倒你就听得懂了。它会整坨珍珠黏在底部，然后它你要倒的时候，它就不会这样一粒一粒的出来，哦，就整坨掉下来。哎，这样我就懂，这样我就懂了。对，懂我懂我懂。等我一下，好，杨老大说留下一小杯，大概我目测大概50到100毫升，叫准备泡糖水用的。对，你知道吗？你上次写那个程序，我以为要留整锅的，原来留这么少。没有，留一点点。OK， 好，我先暂停。水管才不会变形。好 ，OK， 这个水不是要加的哈，这个水是要我们。然后要不要两个模一个一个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就是如果老师你刚刚没有搅的话，你现在这个步骤它就会整坨掉出来啊，我懂，然后就会烫到你自己，所以那个不是卫生安全，是人命关天，是安全问题，是人命安全。烫吗？你那个很重吗？我觉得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但我觉得装不完，要分两次，来吧，分两次。好，然后那个好，我看老师有没有中心温度计？不要，我们第一次吃之后。不然我都只有冲到中心。你看，请这两个专业的我都没花半毛钱，请他们吃珍珠就好了。因为它珍珠要差不多2到37度，它的那个短 Q 度会刚刚好。那我们现在就变成只能用目测它大概到几度。没问题，老师傅，你们是老师傅，没问题。嗯，大概没到我眼里什么。要用红外线呢？也可以啊，就是趁它几度而已。就是到37度就停了，对，就停了，就可以开始下一个步骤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个人没有经验，但是我很聪明，我脑袋很聪明，我知道怎么做了。还会粘旁边吗？这样，粘一下这样，我觉得差不多可以了。它会粘。好，暂停，等我，我先停止录影，我准备录下一波。